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颖欣老师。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利用十字交乘法做因式分解。第一题，若 x 平减 px 加 q 可以因式分解成 x 减 a 乘以 x 减 b， 而且 a 小于 b 小于0，他要问你下列叙述哪个正确？好，那我们先来把 x 减 a 乘以 x 减 b， 先分配率把它展开。好，所以它展开会变成 x 平方减 bx 减 ax 加 ab。好，那中间这两项它都有 x， 所以我们把它整理一下，变成 x 平方减掉括弧 a 加 b 括弧 x 加上 ab。 好，那我写成这样的形式就跟题目 x 平减 px 加 q 一样了嘛？题目是 x 平减 px 加 q。 好，那这样子对照位置来看一下，我的 p 就会等于什么？我的 p 就会等于 a 加 b， 我的 q 就会等于 a 乘 b。 好，那题目有说 a 小于 b 小于0，所以 a 跟 b 都是负的，两个负数相加，所以还是负的，所以 p 小于0。好，那负的乘负的，负负得正，所以 a 乘以 b 大于0，所以我就可以知道 p 小于0 q 大于0，所以我们答案要选 C。好，第二题，设 a 为整数，若 x 平减 ax 减36可以分解成两个一次因式的乘积，那他要问你所有可能的 a 值共有几个？好，那我们 x 平方减 ax 减36可以分解成两个一次因式，所以可以写成 x 加 p 乘以 x 加 q。好，那如果用分配率展开的话，我们都知道这个 p 跟这个 q 相乘要等于负的36。所以我可以知道 p 乘以 q 要等于负的36。好，那 p 乘 q 等于负36会有几种可能？它会有等于负1乘36，负2乘18，然后负3乘12，负4乘9，负6乘6。那我们也可以把负号换到右边，所以它也可以是什么？它也可以是1乘负36， 2乘负18， 3乘负12， 4乘负9。那6乘负6跟负6乘6是一样的结果。好，所以我们这样就可以知道它总共会有9个。第三题，因式分解20x 平加 9xy 减20y 平。好，那我们利用十字交乘来做。那 x 平它是 x 乘以 x，y 平 y 跟 y。好，那20可以拆成1乘20， 2乘10跟4乘5。好，那习惯上我们先从4跟5来放看。好，来说为 4x 跟 5x。那中间是加 9xy， 最后是减20y 平，所以减20y 平的话，一定是一正一负，一正一负相乘以后要相差9。那我们今天上面如果放5，底下放4，那正9，所以代表正的比较大。那5这边放正的，4这边放负的。好，来，所以我们来检查看看。所以5 5 25，所以25xy。正负得负减16xy， 所以25减16等于9xy。好，所以跟题目中间的 9xy 是一样的。那我的因式分解要横着写，所以是 4x 加 5y 乘以 5x 减 4y。好，第四题。若 6x 3次减 13x 平加 mx 加24为 x 减2的倍式，那题目要问你这个多项式也会是哪一个选项的倍式？好，那既然题目说
它是 x 减2的倍式，所以代表我除法余式会余0才会整除嘛。好，那我们就先写直式来除。先检查3次方、2次方、1次方常数没有缺项，所以我们直接用分离系数6减13加 m 加24去除以1减2。好，所以第一个6减12，上面减下面，负1加 m 加24。好，负1。所以负1加2，好，上面减下面，那记得这里要刮弧，比较不会看错，所以是 n 减2加24。那前面有未知数，所以我们用最后一个24来看，要余0整除，所以我这边必须要放减12，所以负12加24余0。好，那这里我可以知道 m 等于多少？m 减2等于负12，所以 m 会等于负10。好，那我们这时候就可以了，把题目重新写一下：6x 的3次方减13x 平方减10x 加24，它会等于 x 减2。乘以刚刚我们的6x 平减 x 减12。好，那他问你这4个选项嘛，所以我们这时候不要用一个一个去除，我们已经学过了十字交乘，所以我们把后面这个刮弧十字交乘找一下，把它拆成2个一次因式相乘。好，来，那我们今天6x 平 x 6的话，我们先是2跟3。12的话，4跟3，中间是减 x， 所以我们要相差1。那4放下面，428， 339。好，那负的比较大，所以负的给3，正的给4。好，那检查一下，所以负9x 加8x 等于负 x。好，所以我们找到 x 减2。那后面2x 减3乘以3x 加4。好，那因式分解完以后，我们就去看一下这4个选项哪一个也会是它的因式。那 x 加3、x 减3都不是，负2x 加3跟我的2x 减3刚好差一个负号，所以 C 选项是我的答案。好，第5题，因式分解负4x 3次加3x 平加10x。好，那我会发现我3项都有 x， 所以我们先提公因式。那另外，我今天领导系数它是负的，所以我会先把负的一起提出来，所以我提负 x 出来，变成4x 平方。那小心我提负号出来，所以中间变减 3x， 提负号出来变减10。好，那这时候我做十字交乘，4x 平，那我们就先用2x 跟2x 来试试看。那10就是5跟2，那减10，所以一正一负，中间是负3，所以负的比较大，这里放负，这里放正。好，那检查一下，这样会变成负10x 加4x 等于负6x， 这样子并不符合，所以这样子错了。那2跟5不对的话，那我们换1跟10。那1跟10的话，应该不会只差3，所以我们表示我们前面的2x 要换成4x 和 x。好，那10我要今天把它换成5跟2。好，中间是负3，所以负的比较大，所以负的比较大的话，2的这里放负的，5的地方放正的。好，那我们重新再检查一次。所以这里是5x 减掉8x 会等于负3x。好，所以我们就找到了等于负 x 乘以4x 加5乘以x 减2。
第6题，因式分解 x 加1乘 x 减1加上12/7x。好，那因式分解的结果一定是相乘，所以这里有一个相加，就表示它并不是我的因式分解的答案。好，那这里我们前后没有可以提的，那就先把它展开，所以会等于 x 平方减1加上12/7x。好，那分数比较不喜欢，所以我们先把12/1提出来，所以等于12/1刮弧12x 平。那顺便我们照降幂排，所以加上7x 减12。好，那刮弧中间我们做十字交乘，所以12x 平先用4x 跟3x。那12的话，一样我们先用4跟3。那4放底下，3放上面，负12，所以一正一负，可是中间是正7，所以代表我相差7，要是正的，所以正的给4，负的给3。好，那我们检查一下，所以负9x 加16x 等于7x。好，没错，所以我们最后的答案是12/1乘以4x 减3乘以3x 加4。好，第7题，计算5乘以46平减26乘46乘230加5乘以230的平方。好，那这里面数字发现我有46、46，然后有230、230。所以看数字可能觉得有点复杂，那我们今天把数字换成 a 跟 b， 所以我假设 a 叫做46，b 等于230。好，所以我们就可以重新写一次，变成5a 平减26ab 加上5b 平。好，那一样我们做十字交乘，所以5a 平的话只有5a 跟 a 这个选择，那5b 平也只有5b 跟 b。那我们看一下中间是负26，所以一定是两个都是负的。那负26的话，5要放下面，1要放上面，两个都是负的。好，检查一下，所以会变成负 ab 减25ab 等于负26ab。好，没有错。那我们就可以因式分解变成5a 减 b 乘以 a 减5b。好，那这不是我要的答案，因为我把题目的46跟230换成 a 跟 b， 所以必须把它带回来。所以46乘以5等于230减掉 b 230乘以46减掉230乘以5，1150。好，那不用计算，因为你会发现第一个刮弧这里230减230等于0，所以0乘以任何数都是0，所以答案等于0。好，第8题，因式分解 x 平加 3x 的平方减掉2倍的 x 平加 3x 减8。好，先观察一下题目，会发现刮弧里面都是 x 平加 3x， 那我们就不选择把它展开整理了，我们就直接假设大 A 叫做 x 平加 3x。 好，那把大 A 带进去，所以 a 平减 2a 减8。好，那系数是1，所以应该可以很快可以用十字交乘找出来，所以 AA 搭的话4跟2，那负2a，所以负的比较大，负4正2。好，十字交乘检查一下，那我们就可以发现它是 a 减4乘以 a 加2。好，那这还没有完哦，因为我们的 a 并不是题目给的。A 是我们自己假设的嘛，所以我们必须把 x 平加 3x 带回来，所以会是 x 平加 3x 减4乘以 x 平加 3x 加2。好，那你一定要再去检查一下最后的答案，如果2次方以上，一定要再检查还可不可以再因式分解。
所以前面的这个我们再检查一下，可不可以做十字交乘 ？x 平加 3x 减4，所以 x 4跟1中间是正3，所以正4负1。好，所以第一个刮弧可以做十字交乘。那第二个刮弧 x 2跟1中间是正3、正2、正1，所以两个都必须要再做十字交乘。所以我最后答案必须要写成 x 加4 x 减1 x 加2 x 加1，这个才会是我最后的答案。好，第9题，因式分解2倍的 x 减 y 的平方减掉5倍的 y 减 x 减12。一样，先观察题目，发现我刮弧里面一个是 x 减 y， 一个是 y 减 x， 我先把它换成一样的，所以它会等于2倍的 x 减 y 的平方，好，5倍的 x 减 y， 那 y 减 x 变 x 减 y， 它的次方是1，奇数次方，所以原本减变加，好，那后面减12照抄。这时候刮弧里面就长一样，所以我们一样假设大 A 等于 x 减 y， 好，所以会变成2a 平加5a 减12，好，一样做十字交乘 2a 平，所以只有2a 跟 a 这个选择。那12我们先试4跟3，所以中间是正5，相差是5的话，4放底下，3放上面。那正的比较大，所以负3正4。好，所以负3a 加8a 等于5a。好，所以我们找到会等于2a 减3乘以 a 加4。那一样，我们要把我们的 a 带回来。a 是谁 ？a 是 x 减 y。那这里要小心，这里是2a， 所以你今天会等于2x 减2y。好，如果不行的话，你就是再多写一步2倍的刮弧 x 减 y 再展开。好，减3，后面的 x 减 y 加4。好，那这就是我的答案了。好，第10题 ，x 平加2x 加4乘以 x 平加2x 减5加18。好，一样，先观察一下题目，会发现虽然它刮弧长得不一样，可是你会发现它前面的都是 x 平加2x， 所以我假设大 A 会等于 x 平加2x。好，所以我们就可以重新写 a 加4乘以 a 减5加18。好，那分配率展开会等于 a 平减5a 加4a 减20加18。好，所以会等于 a 平减 a 减2。好，那系数是1，所以比较好做十字交乘 aa。那2跟1中间是负的，所以负2正1。好，那就会等于 a 减2乘以 a 加1。好，那最后记得要把什么？把 a 换回来，所以换回来的话是 x 平方加2x 减2乘以 x 平方加2x 加1。好，一样要检查可不可以再十字交乘。前面的 x 平加2x 减2，那它没有办法再做，因为我今天 x 2只能2跟1，中间要是正的，那中间要是正的话就是正2负1，可是这样子乘起来中间不会是正2x， 所以前面没有办法再化解。那后面的 x 平加2x 加1，这是我们前面学的乘法公式，或者是你要用十字交乘，再把它找出来也可以。那我们的答案就是 x 平加2x 减2乘以 x 加1的平方。
好，11题，因式分解 x 减1乘 x 减3乘 x 减5乘 x 减7，然后减9。那这种题目的技巧啊，后面是常数项的话，那就是要去找两个相乘，让我的一次项一样。那哪两个相乘 ？x 减1配 x 减7这两个相乘，它中间的一次项会是负8x。好，那x 减3跟 x 减5这两个相乘，中间也是负8x。好，我的目标就是要让 x 的一次项一样。好，那我们找到这两个相乘的话，它会变成 x 平，那就直接写减 1x 减 7x， 所以是减 8x 加7。好，中间两个相乘 x 平减 3x 减 5x， 所以减 8x 加15减9。好，那这里就会发现，虽然两个刮弧没有完全长得一模一样，可是它前面的 x 平方减 8x 是长一样的，所以我假设那 a 会是 x 平减 8x。好，所以就会变成 a 加7乘以 a 加15减9。好，那分配率把它展开 ，a 平，那加 7a 加 15a， 所以直接写加 22a， 然后加上7乘以15 105减9，所以会等于 a 平加 22a 加上96。好，那这数字有一点点大，那96我们先来找一下，96 1乘96， 2乘48， 3乘32， 4乘24，没有5 6乘16，没有7，然后8乘12，没有9 10 11。好，那找完了。那我们今天来看一下正96，中间是22a， 所以你要去看一下哪一组加起来是22，所以是6跟16。那我们的实质交乘就可以是 a， 然后加6加16，所以这样就是 6a 加 16a， 所以等于 22a， 所以会等于 a 加6乘以 a 加16。好，那一样我们记得要把 a 换回来，所以它会等于 x 平减 8x 加6乘以 x 平减 8x 加16。好，那一样要检查一下，第一个 x 平减 8x 加6有没有办法再实质交乘？那加6的话，6是16跟23，中间是负8，所以没有办法再做。后面的 x 平减 8x 加16。如果乘法公式很熟，你就会发现它是什么？16是4的平方，中间是2乘4乘 x 嘛，所以它是差的平方公式。好，那如果乘法公式没这么熟，你也可以做实质交乘 x 4跟4，那负，所以一样是减4减4，所以负 8x。好，所以我最后答案应该要写成 x 平减 8x 加6。乘以 x 减4的平方。好，12题，因式分解 x 平加 5x 加6乘以 x 平加 9x 加20减掉440。好，那先观察题目会发现它没有像前面一样，就是 x 平方跟一次项长一样，它现在3个只有 x 平方一样。那我们先把第一个 x 平加 5x 加6和 x 平加 9x 加20先用实质交乘把它分解一下。好，那因为它都是一次，应该很简单。x， 然后6的话中间是正5，所以是3跟2，正3正2。好，那后面的 x 20，所以是4 5 20加起来也会是9。好，那我们先把它拆成 x 加3乘以 x 加2乘以 x 加4乘以 x 加5减掉440。好，
那这时候后面是常数，所以4个刮弧，它的技巧就是我要让它两个相乘，让一次方一样。所以今天我要重新找一下哪2个一组，所以加3跟加4这样子一组的话，会变成加 7x， 所以加2加5这样子加 7x， 好，所以它会等于 x 平加3加4，所以加 7x， 3、4、12。乘以 x 平加2加5，所以加 7x， 那2乘以5加10，减掉440。那这时候 x 平加 7x 就一样了，所以我假设那 a 会等于 x 平加 7x， 好，那我们就会变成 a 加12乘以 a 加10。减440，好，所以 a 平加 12a 加 10a， 所以加 22a， 好，加上120减掉440，所以会等于 a 平加 22a 减掉320。好，那这数字比较大，我们就不一个列。那320第一个直觉应该就会是32乘以10，刚好就找到32跟10刚好差22，所以 a 那32跟10中间是正22，所以是正32减10，好，那它就会等于 a 加32乘以 a 减10，好，那记得要把 a 换回来。所以会等于 x 平加 7x 加32乘以 x 平加 7x 减10。好，那32，今天我要去2个都是正的，中间是正7。那从最中间的话，应该是8、4、32。那中间是正7，所以没有办法，所以第一个不能再做十字交乘。那后面的减10的话就是10跟25，那要是正7，所以正的比较大，那只有1跟10，正10减1，那应该是正9，没有办法正7，所以都没有办法再做十字交乘，这个就是我的答案了。好，13题，因式分解 x 平减 4xy 加 4y 平。减 3x 加 6y 减10，好，那这里要怎么分？这个要今天前面3个，中间2个，然后最后自己1个。前面3个用乘法公式 x 平减 4xy 加 4y 平，它会等于 x 减 2y 的平方。那中间2个我们提公因式3跟6，所以我们提-3。刮弧 x 提负的，所以原本加变减，3被提出来，所以是 2y 减10。好，那这时候刮弧里面都是 x 减 2y， 所以假设那 a 等于 x 减 2y， 那 a 平减 3a 减10。好，那一样系数是1的话 ，aa 那10。5、2，中间是-3，所以-5正2。好，所以会等于 a 减5乘以 a 加2。好，那再把 a 换回来，所以最后答案是 x 减 2y 减5乘以 x 减 2y 加2。好，14题，因式分解 9x 4次减 35x 平减4。好，那虽然这里是4次方，不过一样我们做十字交乘。好，那只是要注意一下，我的4次方的话是 x 平方跟 x 平方。好，那9我们要中间是35，后面是4，那9x 平，那4放底下，1放上面，这里样子是36跟1。那中间是-35，所以负的比较大，负放底下，正放上面。好，那检查一下，所以是 x 平方减掉36x 平方等于-35x 平。好，没有错，所以我们就可以因式分解成
9x 平加1乘以 x 平减4。好，那一定要再去检查我里面可不可以再分解。所以第一个 9x 平加1，好，没有办法。好，可是第二个 x 平减4，x 平减4是乘法公式的平方差，所以它会变成 9x 平加1乘以 x 加2x 减2，这个才会是我的答案。好，15题，因式分解24a 平加 8ab 减10b 平减10ac 减19bc 减6c 平。好，那这题我们必须要利用到双十字教程来做。好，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前面这3个。先做这里的十字教程。那我今天24a 平，所以 a， 然后 b。好，那24我们就用6跟4来看。好，那10用5跟2，中间是正8，所以我们今天的5放上面，2放下面。好，那正8的话，一正一负，所以正的比较大，5、4、20是正的，2、6、12是负的。好，那这边我们先来检查。好，所以这里先检查的话是20ab 减掉12ab， 所以会等于8ab。好，所以前半段我们十字教程做好了。好，来，那再来后面我们要看哪里？我们要看这边 c 平。好，那 c 平的话，所以要放 c 跟 c。好，那中间这一个后面这个乘的，我们要去看谁？我们必须要去看 BC， 所以我们等一下乘出来要是负19 BC。好，那 C 的系数是6， 6要怎么放？那中间会是负19。那我们今天的话2跟3。好，那我们今天上面放3，底下放2，3、2、6。5、2、10，好，不对，所以我们赶快擦掉，换过来。所以上面放2，底下放3，所以2、2、4、5、3、15，好，这样子可以变成负19。那负19的话，所以负号应该要放在下面，因为上面这里乘下来是负4bc 减掉15bc 等于负19bc。好，没错。那我们现在还剩下谁没检查？我们还剩下这个负10ac，所以负10ac怎么看？看这里。好，所以这边会是8ac 减掉18ac 等于负10ac。好，所以每一个都满足了，我最后的答案就是横着把它写出来，所以我因式分解的结果会是 6a 加 5b 加 2c 乘以 4a 减 2b 减 3c。好，16题，将79的4次减10乘79平加9写成标准分解式。好，那下列何者正确？那79的4次不可能真的去乘嘛，所以我们假设小 a 等于79。所以它是 a 的4次减 10a 平加9。那 a 的4次的话就是 a 平乘 a 平。那中间是减10，后面是加9，所以是9跟1，负的跟负的，所以减 9a 平减 1a 平，所以减 10a 平。好，那因式分解就会变成 a 平减9乘以 a 平减1。那接下来 a 平减9 a 平减1都是平方差，所以我们就可以很快写出 a 加3 a 减3，然后 a 加1 a 减1。这时候我们再把我们的 a 带回来，所以79加3 82乘以76乘以80乘以78。好，那把它换成标准分解式，82会是2乘以41
76的话，4乘以19，那就是2的平方乘以19。88乘以10，那2的4次方乘以5。78， 2乘以39，所以2乘以3乘以13。好，那把它换成标准分解式，所以它会等于2。那检查一下有几个？1，然后这里2个的话，3、7、8，所以2的8次方乘以一个3，一个5，一个13，一个19，一个41。好，来 A 选项相异质因数有6个，所以1、2、3、4、5、6，没错，所以答案选 A。那最小的质因数是2，最大的质因数是11，那质因数总和就去加起来，会等于73、83。好，17题，若 A 为正整数，而且 A 减3乘 A 减5减24为一个质数，那这个质数是多少？好，那第一件事情，我们先把它展开，所以它会变成 A 平减 5A 减 3A 加15减24。好，整理一下 ，A 平减 8A 减9。好，那十字交乘，所以 A 跟 A。9的话，9跟1中间是-8，所以-9加1。好，所以它会等于 A 减9乘以 A 加1。好，那题目说我这个数为一个质数，质数的定义就是1乘以自己本身，它的因数只有1跟自己。那今天写成相乘，一定是1乘自己本身，所以第一个状况。如果是 A 减9等于1，那 A 等于10，那 A 等于10带进去就变成1乘以11，那我这个质数就叫做11。好，那也有可能后面这里等于1，所以如果是 A 加1等于1的话 ，A 等于0，那这里就不合了。为什么？题目第一句话就跟我说 A 为正整数。正整数并不包含0，所以 A 等于0在这一步的时候就不合，那我这个质数就只能等于11。好，18题，利用因式分解计算这一个分数。好，那看起来很复杂，先看一下题目，我会发现好像蛮多2017，所以我把式子写简单一点的话，我先假设小 a 等于2017。那它就会变成3A 平加上7A 减6除以3A 平减23A 加14。好，那我今天分子分母分别做十字交乘。那3A 平，所以是3A 跟 A， 中间是正7，后面是-6，所以一正一负，然后最后要是正7的话。底下放3，上面放2，正的比较大，所以正的给3，负的给2。好，检查一下，所以-2A 加 9A 等于7A。好，没问题。所以分子会变成3A 减2乘以 A 加3。好，来，那分母一样3A 平，所以它是3A 跟 A。那14。要拆成7跟2，中间是-23，所以一定是负跟负。那-7跟-2，那一样检查一下。所以-2A 减21A 等于-23A。好，所以分母会变成3A 减2乘以 A 减7。这时候会发现大家分子分母都有3A 减2，可以约掉。好，那我们把2017带回来，所以2017加3，所以是2020。2017减7，所以是2010。那再约分，
所以最后的答案会等于201分之202。好，19题，每年味道中学的国2都会举办话剧比赛，然后我们现在要做背景。那我们今天总共 A 的边长是 x 的正方形 ，B 是长 x 宽1，那 C 是边长1的正方形。那我们今天要做成甲乙2块，甲是2个 A， 然后7个 B 跟5个 C。那乙是6个 A， 19个 B 跟10个 C。好，那我们今天要把它拼在一起，做成一个大的长方形。那不重叠的情况下，我们要问 PQRS 的周长。好，那看完以后，我们先来看一下甲，它整个的面积会是2个 A， 所以会是2x 平方。那7个 B， 所以加上 7x， 然后5个 C， 所以加5。好，那今天十字交乘，所以我今天的2x 跟 x， 那5放上面，1放上下面，所以相加。好，那甲因式分解完就会是2x 加5乘以 x 加1。好，那乙这一块它是用了6个 A， 所以是 6x 平方。加上19个 B， 所以 19x 加上10个 C。好，一样十字交乘的话 ，6x 平，那是 3x 跟2x。好，那10中间要是加19，所以52。那5放下面，2放上面。好，检查一下好了。所以这边 4x。加 15x 等于 19x。 好，所以一样因式分解完会变成 3x 加2乘以 2x 加5。好，那我把这两个拼在一起的话，所以今天一样长的这一段 SR 应该要是2个有一样的，所以2个一样的是谁？2个一样的是 2x 加5，所以我可以知道 SR 这一段长度叫做 2x 加5。好，所以甲的另外这一边的话，就会是 x 加1，乙的这一段长就会是 3x 加2。好，那我的周长就是长加宽乘以2，所以是 x 加1加上 3x 加2，这个是长，加上宽 2x 加5，整个乘以2。好，那括弧里面因为都是加法，所以我可以省略括弧嘛。那我们直接心算一下 ，x 加 3x 加 2x， 所以 6x， 1加2加5，所以加8，括弧乘以2，所以我的周长会是 16x 加上16。好，20题，因式分解一个 x 的4次4的时候，不小心把常数项的正负号看错，得到的结果，好，那我们先把它展开，好，先分配率展开，所以变成 x 的4次方加 3x 平加 2x 平加6，所以等于 x 的4次方加 5x 平加6。所以常数项的正负号看错，所以代表原本的题目应该是 x 的4次方加 5x 减6。好，那这时候我们再重新做因式分解，所以 x 的4次方，所以是2次，那中间是正5，可是最后是减6的话，那我们要放6跟1，正6负1 ，OK， 好，所以加 6x 平减 x 平。所以它会等于 x 平方加6乘以 x 平方减1。好，那一样要检查可不可以再分解，所以前面的 x 平方加6没有问题，不能再化简了。那后面的 x 平方减1平方差，所以我们可以再把它换成 x 加1乘以 x 减1，所以这个才会是我最后的答案。
好，那今天就到这里喽，各位同学，拜拜。